醒的时候你就变成我的命，我对你的感情也会使我生病，背上背包想带你去旅行，我所有的承诺都会如期履行，我想和你一起逃学带你看演唱会，有人的灵魂想对你思想犯罪，他们都说我们两个特别相配，对于这份感情来说不会浪费，当我有天上课的时候突然会瞌睡，傍晚的时候在马路边也会喝醉，我们只是谈论现在，但是从不会说未来，就算丢失了记忆不会忘记对白，我们一起坐的风筝突然也会飞，如果有天从头再来我也会去追，不管你说的话做的事对不对，站在我们的角度生活也不会无畏，梦想成为校长只宠你一个女学生，虽然距离有限但是爱意无限，整个世界都是为你挖好的坑，我就想。